一个最好的演奏就是每一个音乐家完完全全自发性的心悦诚服的跟着你走，在一个团体的纪律跟团队精神的前提之下，然后又保有每一个人自己的那一份特色。我觉得当做到这一点的时候，就是一种一加一大于二的一种化学变化。我觉得这个是当指挥一个最迷人的地方，想办法去激发每一个音乐家内心对这个作品的那个热情跟爱，就是一个信任，就是要知道说他们做得到，然后把它激发出来。这个是要经过非常长一段的学习还有自我了解。亚洲的交响乐团在技术上已经非常成熟，我们有我们自己的非常悠久的历史传统，我们有不一样的美学的哲学，我们怎么样去丰富它，去增加我们的特色，我觉得是建立自己自信心的时候。我觉得艺术家追求的是这个东西，它是一个就在那边一个去激发你的一个美，一个想望，一个观想的那个境界。我觉得也是现代人常常会忘记的事情，所以这个就是一个艺术对现代人的重要性。我常常比喻说，指挥是要站在上面，还要站在中间。站在上面的意思就是他是一个带领者，他要知道方向在哪里，他要知道说什么是对的，要带着大家往那里去走。在中间的意思就是他也不可以忘记他是所有人的一份子，